是算出大乐透历年来，哪一些号码出现的几率最高，大概就这样而已啦。那如果我想要知道这个答案的话，当然我们不是凭空哦，OK，我们是什么？真的要去把资料捞下来，它有一到五十页，所以我必须把一到五十页的资料呢，快速的把它捞下来。那所以第一个的话，我们要找到这个网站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我把上面的网址第一页哦，特别重要，index page 等于一哦，所以你一定要点一下一哦，OK，这个点一下哈，然后呢，把这个网址复制一下，那再来将来怎么样，把这个 index page 里面的一改成1到55，OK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资料全部 down 下来。可是问题我要怎么 down 它哈？第一个，我就把刚刚的那个什么资料从 web 这动作录制剧情。哦，那就录制剧集的部分的话，就是录制剧情。啊，名称的话呢，也许哈，因为我这边有一个录制好的名称，我直接拿这个来参考了哈，叫大乐透下载。OK 哈，这个名称哈，OK 哈。然后呢，我就确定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开始一资料从 Web，二直接把上面这个网址乐透云的网址哈，把它复制一下。然后贴到这个哦，然后记得按到，然后再怎么样，反正就按四就 OK 了。接下来这个打勾，汇入到哪里呢？A1，不过这个位置将来要变动哦，我看确定。好，这样的话呢就完成录制，停止录制。接下来呢，切到剧集里面，找到什么呢？大乐透下载，编辑它，哦，就在这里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哈，这边就刚刚的东西，所以理论上哈，我如果执行它的话，这个习惯上把它拿掉。理论上呢，如果我再开一个新的网页，然后它如果再按一下的话，它应该会再跑一次。不过特别注意哦，可能会有一个地方会出错，哪个地方？这一行会多出来，什么 command type 哈，所以这一行要不就把它注解掉。这一行好像不知道为什么多出来的哈，那这一行会出错，所以你前面加个单引号，要不然就把它删掉，OK 哈，然后再跑一次看看，哎，出来了。可是目前从 with 到 with 啊，它只有跑 index page 等于一，那关键的地方在哪里？URL 后面这里，所以你必须怎么样？找到这一行，哎，这个就我们刚刚贴的，有没有？把哪一个地方改一下？这个地方有没有看到？应该没有问题，这个地方吧，哈，OK，这里改一下。那改的方法应该会吧，哈，应该我们第一个在上面呢，按一个 Enter，按两个好了，然后打一个什么 for i 等于一到五十五，哈，这个应该没问题的，哈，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Next，好。再来的话呢，请你把中间这个 with 到 with 搬到它的中间，并且按一个 tab 键，也一样嘛，往里面缩，然后呢，把这个 i 放到这个 e 里面，很简单嘛，缩然后两个 and 两个，移到中间，再加一个 i，然后再空白，好，这样的话。它基本上就完成第一步，不过呢，你们可以试啊哈，它一定会跑一个，然后下一个呢会把它这个挤到右边去，下一个又挤到右边去，所以变成一到五十五页啊，会一直挤到最右边去就对了。所以第一页就在最右边，最左边就是最后面五十五页。可是这样不对啊，那我们应该怎么样？哎，再看有没有地方可以改？哎有，哎哪个地方？Destination 有没有？Range A 栏一定是对的，但是这个一的话呢，应该要能够随着它每一次有没有跑一次，然后它就向下让我知道说它最下面一列在哪里。但是问题来了哦，如果它现在假设是完全空的，像这样，那它应该从哪边开始？从第一列开始。OK，那我想的方法啊，当然你也可以想想看有没有更好的方法。
就是说我把程式写在哪里呢？写在 for 回圈里面，然后做一个什么逻辑判断？如果现在这个时候 A1 里面，好 ，A1 的话就 range 了。A1 里面呢，假如是什么，等于没有东西，就这样子。A1 里面是空的，那表示都没有下载过任何一次的话 ，then enter 两下，先打 else， 再 enter 两下，打 endif， 把那结构先打完哈，这样比较不会错。如果这里面空的，那这个 r 等于一，有没有？把它放到这边的话 ，r 放在这边，那就是 A1 了。那反之的话，哈，应该怎么样？向下追踪，从哪边追踪呢？从 A1 向下追踪，还记得吧？点 END 刮弧向下追踪到的那个列，哈，那个最下面那个列，告诉我一下。但是那个列不是我要的，我要什么？哎，对，要加一，因为你追踪到了啊，它是最它的最下面一列嘛，那你应该在下一列才对。哎，这样子，啊，最后怎么样？把这个改成 R 啊，因为它已经在最右边了，所以这边的话哦 ，delete 掉，然后呢，空一格 ，end R 就写完了。你可以看得懂吧？哈，这个一删掉，因为一已经在最右边了，所以不用串中间。啊，这个是因为它在中间，所以它就放中间哦。OK， 这个因为我发现之前有蛮多同学对那个 end R 这个有障碍，我不知道，因为可能每次都教你们哦，那个什么双要移到中间，啊，结果你就只会那一招。不过其实啊，当然你如果只会那一招也没关系啦，你照做也 OK。有没有双引号两个移到中间 ，end 两个移中间，加一个 r， 然后空，那只是说哈，最后会多一个什么 ，end 没有东西，那 end 没有东西，那你都多写的，应该知道意思吧 ？end 没有东西，哈，没有意思吧？哈，所以，如果你要不这样写啊，这样会不会错？这样也不会错了，只是看着就觉得怪怪的。你没有东西，你写在干嘛？对哈、哦。当然，不过因为我慢慢会降低标准了、哦、如果你们写这样，当然我也会跟你讲啊，其实你这样子可以让程式变更好。OK 哈、哦，因为我发现哦，真的要一下子对程式哦都很熟悉哦，真的不太容易。少数了哈，少数中的少数 ，OK 哈，然后又能够呢把程式哈讲得那么清楚的，哇，那真的少数中的再更少数，哦，要能够讲得让别人听得懂哦，哇，那真的太困难了，哦，以前我教任何课程我都觉得很简单，后来教了程式设计之后，我发现哇，怎么大家都听不懂，连我自己都听不懂了，那别人怎么听得懂？哦，于是乎哦，后来发现呢。好像没有课程难不倒我，只有程式。就后来我就因为我这个很奇怪，越是难教的，我越是想要把它教好，因为它才有挑战性。我后来几乎都教程式设计。我还有另外一个着眼点，因为我的想法说，如果这么难教，我也可以教到好的话，那应该没有人可以超越得了我了。对我的我的想法有时候其实比较奇怪一点。因为我觉得，这个这么困难，那这样的话，基本上就比相对的啊，因为一样的道理啊。如果你要被取代，是因为那个事情很简单嘛，反正随便找一个人顶替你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那你很快就会有危机感了，对不对？好啊，如果说这个工作呢，哈，假如很困难的话，然后没有人可以做得比你更好，好，或者说没有人可以做得比你还有特色。因为你毕竟还要有自己的特色嘛，就是毕竟都一样，但是你就是跟人家就是不一样，哦，那就是表示你有自己的一个啊、一个东西了哈、哦。所以记得这个地方哈、哦，我们回重点在这里啊。OK， 好、哦、啊，这个写法也都是我自己想出来的，所以完全都有个人的特色。OK 啊、哦，所以我写程式就这样，我后来发现我写程式啊、哦，慢慢也越来越贴近一个概念，就是天然。很浑然天成的天然、哦、因为我就之前想到一个什么
叫什么天然萌嘛，萌就是很萌的那个，很可爱，天然萌嘛。啊，另外有一种叫天然呆啦，有没有？很呆，有没有？呆的真的天然到了，对不对哈？那、啊、其实写程式，如果你也可以写得很天然的话，那表示你是已经有那个、哦、感觉出来了。那、啊、这些东西其实我都是很自然的把它写出来，不是说我可以把它背起来，不用，根本不需要背任何东西。OK， 啊，做完之后的话，接下来就 OK 啊，只是说我这边没有加注解啦，注解部分请各位自己再加一下哈、哦。所以一，我们本来 end with 在中间，啊，我只是在前后加一个 for 回圈。二的话呢，我是在这边加一个逻辑判断，如果它这边空的，那 R 是一，如果不是就向下追踪，哎，那边少一个加，有没有 row？ 哎，啊不，这边少一个 R 等于这个加一才对哦，前面少写了，这样应该吧？你看看懂了，一般的话前面没有东西可以接它，难怪会出错。OK 哈、哦、，OK 检查，所以有时候写完之后还是要再 double check。哦、甚至 triple check 都可能要反复 check 啦，因为像我们已经写习惯的时候 OK， 但如果你还没有写得很熟的话、哦、可能要注意一下、哦、啊，这边的话这个改一下，这个改一下啊，剩下来就是啊让它跑跑看，看会不会成功了， OK 试一下执行，那我开一个新的工作表让它跑跑看，这个时候的话呢、哦、你会发现呢瞬间它已经结束了，但是有没有成功呢？砍错向下，哎，1691，那应该是对的啊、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个是不是2014年1月5号？哎，没错，对了。OK 哈、哦，所以你会发现呢，啊、哦，真的好快啊，两下就做完了。哦，所以第一个请各位试一下，但是呢还没解决，因为还有几个问题，一多余的怎么办？对，二，那你要怎么删？想办法 ，OK 哈、哦，想说啊，老师排序一下，不然呢？抓 A 栏，对，可能要写程式啊。好，如果不想写程式，是不是就排序，然后删掉就好？不过当然，我是希望你可以用写程式的方式解决。那、啊、第二个就是这个号码呢，它有六个，可是你要把它分开来，有没有？不然的话，他这样怎么统计？对不对？哈，也总要把它全部分开来，这样的话基本上才完成。OK， 试一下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所以呢，哈，如果你可以把网络上的资料很快的变成在 Excel， 那你就方便了。而且哈，像刚刚同学问的啊，如果可以每天自动去执行，自动去帮你把网络上的资料自动做判断。自动告诉你，自动产生报表，或者甚至自动寄信给你，自动做很多很多事情的话，哇，那基本上、哦、等于就是很多人每天的工作就做这些啊。好啊，如果说这些事情的话，程式啊都可以自动完成的话，那可能有些人的工作可能会因为这样他就被取代掉了、哦、所以这部分的话呢，诶，请各位可以试试看。那因为网络上的资源太多太多了啦，那你如果用人工去查找网络上的资料，比如说几千个几万个网页，那当然不太可能。所以如果说假如你今天可以怎么样，就用那个程式自动帮你去抓你指定的那些网站，然后呢在每天的几点几分几秒去做那件事，或者说每隔一段时间就是做一下。啊、那基本上的话不就等于是你请了一个助理在那边帮你做那些事情、OK， 如果你弄得出来的话，基本上当然就大大节省人力成本了吧。 OK、啊、因为现在企业最贵的其实就人事开销，所以如果 少请一个人对公司来说，哇，那是真的、哦、可以节省蛮多。所以我在想，如果一个公司要赚钱、哦、真的会很希望的，请的人、哦、都具备有程式设计能力。所以、哦、你看未来几年，我看以后你应征工，即便应征一个行政工作、哦、可能他会问你，哎，你有没有程式设计的相关经验、哦、不要觉得不可思议、哦、像金融业那个金融分析师居然会要你一定要 VBA， 一定要 Python， 一定要 R，
天哪，那学商理前，然后学程式，那你要能够有进入的门槛都已经调得这么高哦。那另外的话，新人进来都会程式，旧人不会程式，说不过去。所以旧人哈、哦，相对的也在那边紧张的，哇，哪一天新人把我整个取代掉，那不是哦。所以这些东西的话都有必要哈、哦，想想看怎么样把它用在你工作上啊、哦。所以刚刚第一个哈、哦、就是录制句型，第二个修改啊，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再来解决待会的问题哈。哦